每次给他们接水，我都会犯嘀咕，这么冰霸凉的东西，他们喝着真的舒服吗？于是我突发奇想的买来了这个太阳能灶，原理就是利用凹透镜汇聚太阳光，然后给中间的水杯加热。不过这东西看起来怎么有点像三角洲里的卫星锅呢？啊，你怎么知道我今天摸出了刀片服务器？谁问你了？还有烽火世界杯，谁问你了？以及很多实验数据和金条呀。谁问你了？所以说这个卫星锅呀，太阳能灶啊，太阳能灶，不好意思，今天太激动了，毕竟我也是第一次摸出那么多大红。不过这个太阳能灶真的能加热吗？咱试试啊。首先把它对准太阳，然后在中间放上一团小纸。啊，可以看见卫生纸被聚焦的非常亮啊！我都没见过这么强的亮度，感觉都刺眼。说不定这东西真的能点着。Later， 兄弟们，我在这儿等了10分钟了，感觉这玩意儿快了啊！一招，冒烟了！我去，真的着了！哎呦你别看这东西小，还真管用。这马上都过年了，咱除了养鸡也没有什么别的才艺啊。这样吧，我给大家唱个歌吧。给我擦皮鞋，我要烟牌。这玩意还叫什么呢？帮长再不帮忙，出去跑！咱俩被撵出来了啊！我媳妇儿真是，这都过年了，一点仪式感都没。真冷啊！没事，咱换个地方录去。来吧，在车里就没问题了啊。那么我们就开唱。是否上南去？发生什么事了？梦中人相思，在秋高看山时，在天地之。从来没见过一只鸡会这么护老婆，你猜他为啥一直对我叫唤？因为我拿着他媳妇儿呢，而且马上就过来看我了。你看看，来了！哎呀，自从我发现这2只小公鸡，一只是母的，一只是公的之后，我就有点担心他俩会联手起来对付我。那毕竟俩人感情在那儿呢。但是我没想到这个猜测竟然应验的如此之快。你瞅瞅，这才多大呀！啊，我逗逗你媳妇儿，这不行，这不行啊！哎呀，不过说实话，看着他们一天天长大，我其实是有点愁得慌。为啥呢？这俩小家伙他不同于芦丁鸡呀，这要是长大了，我该怎么办呢？那旧鸡形态一只10几斤呢，比个狗都大，咱在哪养呢？当初只是想做个试验，试试超市的鸡蛋能不能孵化。说实话，我是真没想到真能孵出来的。而且这个小公鸡啊，它天生就活泼好动，现在捉它一回可费劲了。这要是再大点，那不纯一个上单亚索，逮都逮不住。喂，二舅，新年好啊！干什么？你要鸡吗？这种笼子你如果养芦丁鸡一定不要用，听我的啊，一定不要用。它看上去很完美，对吧？有很多可以悬挂水盒适合的卡扣，还是笼体分离，方便清扫。但这东西有一个致命的缺点，就是它这个笼间距，我也不知道它是怎么设计的。你看它这个宽度，看见没？跟芦丁鸡的头大小一模一样。而且不管是大笼子还是小笼子，全是这个宽度，这就会造成一个很严重的后果。如果小鸡忽然受到了惊吓，使劲蹦了一下，那么强大的惯性就会让它一下子把头卡在里面，然后退也退不出来。你也不可能一直守着它呀。所以这种情况一发生，用不了3-5个小时，那咱就得给自己的宠物说拜拜了。所以我现在除了打扫卫生的时候临时用一下这个小的，那个大的已经几年没碰过了。不过当然啊，只是针对芦丁鸡、鹌鹑啊、鹦鹉啊、鸡呀、兔子呀，这些体型比较大的还是没有问题的。那话又说回来了，芦丁鸡怎么办呢？在家的话我用的是这种，而带它们出去用的是布卡星的外出笼，它360度高透全景，随时可以观察宠物的状态，而且颜值也很高，手提式通风好，还配有一个小水壶，出去野营或者逛公园既出片也非常方便。咱们孵化的小鸡再有1周就要出生了，那破壳之后的保暖必定是要提前考虑的重中之重。这次我未雨绸缪，把之前咱用的什么简易加热灯全部抛弃啊，直接换上鉴定配色保温箱。忘本。
我忘什么本忘本？这不是让你们的环境更加好一点吗？我跟你说，这东西从西格尔联系我的时候，我就开始期待，因为我感觉这个保温箱不管对鸟宝还是鸟主人，它设计的都太细节、太贴心了。我随便举个例子，就这个温控模块，看见没？它是可以拆下来的。哦，你知道这功能有多炸裂吗？首先，很多鹦鹉冬天是不愿意待在密闭的箱子里的。那么你把它拆下来，装在这里面，有没有？你任何一个笼子都能秒变保温箱。当然鲁丁鸡除外啊，这种笼子卡它的头，我之前说过。其次也是很重要的一点，就是把这个温控拆下来后，它的整个这个外骨骼就没有电子件了。你知道这意味着什么吗？它可以全身水洗，咱再也不用拿个抹布一点点的去擦，去清洁底部了。那边擦还边担心电线进水，这么贵的东西再报废掉，完全不用啊！我直接就放在水下冲，就是这么豪横。到现在我已经上手体验了一段时间了，我跟你说这个东西做的真的很棒。我再给大家举个例子，它的保温箱是全静音的，咱们来听一下原声。是不是你根本听不见它的热风机转动？对鹦鹉和我们的睡眠都非常友好，而且还配有一个背包，背上就变外出包，太实用了。借这个机会，我也给大家预告一下，咱们之前说的小太阳鹦鹉，我也已经基本谈妥。这个恒温箱就是它温暖且永久的家。有人说小鸡在破壳后会将第一眼看到的活物认作妈妈，并且产生跟随行为，这在动物学上被称为印刻效应。本来我觉得这是在胡扯，因为我孵化了那么多次鸡了，哪一个都没跟我说太亲近的，还当妈呢。你说恨不得躲老远出去。但是今天他们一个不经意的举动，却让我彻底改变了这个想法。事情是这样的，我下午在客厅不小心踩到了一个玩具鸭子，它嘎了一声，然后奇特的一幕就来了，阳台上的他们瞬间就伸长了脖子，给出了回应。咱再试一下啊，是不是？你们说有没有一种可能，他们一直是拿我当妈的，只是之前语言不通，我说的什么他们听不明白，所以才没有交流。为此我专门准备了几个哨啊，大小都是不一样的，咱们试试他们能不能听得懂。来，先是大哨，可能是这哨子不行啊，大哨的声音太粗了，不像他们的叫声，咱直接用小哨试试。看来人和鸡交流的阻力还是很大的，拉倒吧。一个冷知识，鸡身上也是会长螨虫的。想分辨家里的宠物鸟是否有虫螨，方法很简单，只需要找一个这样的透明小袋子，再在里面放上几根它们脱落的羽毛，密封，等个10几分钟，就会看见里面有很多白色的小点点。不会动的就是它们羽毛正常脱落的羽粉，就像我这样的，这个不用管。但是如果你能看见这些小白点在动，那就是小鸟长虫螨了。虫螨对它们的危害很大，不仅可以导致羽毛脱落、颜色暗沉，还会引发一系列的健康问题，并且对于我们的居住环境也是一种潜在的风险，所以我都会定期给它们除螨。我今天收拾屋子的时候，偶然发现了一张写的十分详细的孵化说明，但是吧，它就是一张纸，字也很小，看起来可能会比较费劲，于是我把它打印了出来，很详细啊，好几张呢。喜欢孵化的朋友今天来着了，我带着大家，咱们逐字逐句的教材全讲。首先这一大段就是告诉大家怎样去挑选一个靠谱的种蛋。种蛋一般是只包受精率，它不包出壳。如果有人告诉大家说它的种蛋包出壳，不要信，绝对是骗子。保最低70%的受精率不够按均价每个赔付，然后孵化第5天照蛋反馈受精率。这么连起来看是什么意思呢？就是如果你买了10枚蛋，孵化到第5天发现只有6枚受精，那么它的受精率就是不够70%的，剩下的4枚它就可以按照均价对你进行赔付。有这样处理方式的商家一般都是比较靠谱的啊，大家可以放心选择。种蛋收到家可以直接孵化，或者大头朝上静置4到12个小时，这个一般我是静置6个小时，然后直接孵化。我只有一种情况会选择直接孵化，就是这个气温在盛夏
就比如说5月份之后10月份之前天气特别热，我会选择直接孵化，一般我都还是会静置6个小时。种蛋是受精卵，有生命的，越早孵化受精率越高。然后从它发给你到孵化，一般超过6天就不能孵化了。所以说大家要尽早孵化。芦丁鸡孵化的温度是37.8到38度，这个我也给大家定量啊，是37.9度。恒温孵化16至18天左右出壳，一般是17天，请耐心等待。然后我们看第2页，出壳前一定要准备好什么育雏饲料、喂水器、加温设备啊，这3样，1、2、3，这是需要我们提前准备好的。然后这个灯泡一定要用钨丝灯泡，灯头底座必须要用陶瓷。这句话的意思主要是提醒大家，防火，因为这些灯泡啊，它都是要加温的。如果你用塑料的，它就很容易烧起来，这个大家要注意啊。我主要给大家讲一下水床孵化器，提前预热到37.9度，用水银温度计测入好温度，放入种蛋，蛋放在水袋之上，蛋和水袋中间不要隔任何东西，然后用丝棉盖在蛋上。孵化第3天开始翻蛋，每天翻2到4次，这个我也给大家定量啊，是3次，每天翻3次，早中晚各1次。翻蛋发现水袋气泡过多时，要把水泡给赶出来，以免影响种蛋受热的温度。这个也很好理解，如果种蛋没有和水直接接触，而是隔了一层气泡的话，那个温度肯定会变低的。然后翻蛋这个过程是非常简单的，就是你用手扒拉扒拉，让它转个圈就行了。孵化第5天照蛋，第4天也可以啊，4到5天照蛋。照蛋你照个1到2次就行了。如果多次照蛋容易停止发育。然后照蛋之后，这个种蛋孵没孵化，你一眼就看出来了，非常明显。等孵化到第14天停止翻蛋，每天喷污水2到4次，这个我也给大家定量是3次。小喷瓶一定要提前放进孵化器预热，提前12个小时放进去。后边这些大家不用看，包括到这儿，因为我不建议大家剥蛋，正常的小鸡都是可以自己出来的。然后小鸡出壳后的饲养，出壳毛干后，注意啊，小鸡一定要毛干后再把它拿出来，从孵化器中给拿出来，然后放进35度到37度左右的育雏箱。这个育雏箱的温度是37.5度，第1天是37.5度啊。放进育雏箱就可以提供水和饲料，小鸡自己会吃会喝，不用管它。然后铺上尿垫或者旧衣服，注意啊，这个非常重要。如果不铺这些东西，或者说你铺报纸的话，地会非常滑，小鸡站不起来，会劈叉。这个我本来是以为是小鸡的问题，结果后面我才发现是给它铺东西的问题啊！一定不要用报纸呀，或者说光滑的那个纸壳子之类的，一定要给它铺上，最好是尿垫或者是旧衣服，让那个表面粗糙一些，它起码可以站起来，这样会对它以后的生长发育非常的好，不容易形成劈叉腿。育雏1至10天不建议用垫料，小鸡会误食啊，玉米芯啊、核桃沙呀都不要使用。育雏阶段只放饲料和水，出壳1至5天是37度，温度控制在37度；6至14天35度；5至25天32度，一点一点往下降。这个如果你是在盛夏的时候，就是天气已经非常热了，比如说你环境温度就是38度甚至40度的时候，你只需要出壳第1天给它加一个37.5度的温控器，第2天其实就可以停掉了。而且这里我还有一个小技巧，如果你觉得温控器比较麻烦的话，你可以在孵化芦丁鸡的同时孵2只小鸡，你让这2只小鸡和芦丁鸡同时出壳。那么小鸡是不会冷的呀，如果刚出壳的芦丁鸡冷了，它就会自己钻在小鸡的下面，这样你连温控器都给省了。这个小鸡出壳后要吃1周左右的粉状饲料，不能吃颗粒饲料和小米之类的谷物。一般我们喂小鸡用的都是900。粉状饲料它指的就是 900S， 我给大家拿一点啊，你看这个就是900，那 900S 是什么样呢？你把它捏碎，这个就是 900S， 就是说你买900就可以了，然后自己把它给捏碎，就会变成 900S， 小鸡也会自己食用了。那么最后就是大家问我最多的问题，这个小鸡什么时候下蛋？小鸡出壳45天左右成年，怎么判断它成年呢？就是它身上的羽毛已经全部长好了，只有头部还没有长好，这个时候就是青年向成年过渡的标志。50至70天左右开始产蛋，一般是65天以后。65天以后结合环境温度啊一些综合的影响，它会开始陆陆续续的产蛋。平均温度15至36度左右都可以生活，产蛋最多的温度是27度左右，就是在27度的时候小鸡最容易产蛋。这个生活温度15到36度，这个说的也不是太准确啊。老粉也知道我之前做过实验，10度
冬天10度它也可以生活，甚至于我今年年初的时候，我家里是6度，它也没有问题。好了，这个就是整个这个芦丁鸡的孵化呀，包括成长的一些手册吧。如果大家有需要的话，我也会把原图发在评论区，大家自取。鸡有什么利用价值吗？除了下蛋和吃肉，还能干什么？有人说他们能检查家具坏没坏，鸡和家具八竿子打不着啊，这什么原理？真的假的？我不信。这样啊，我今天搜罗了几样家具，其中有一件是坏的啊，咱们抱着怀疑的态度，看看他们到底怎么个检测法。来，小白，看看我的结婚照有没有问题？好像是没看出异常来。然后是长颈鹿座椅，也很正常啊。那接下来咱就不跟他打哑谜了啊，我直接给他放这个坏衣架上，看他，你去哪儿？咱给他放衣架啊，咱。惊呆了，兄弟们！我本来还很疑惑他为什么不看衣架，而是一直往这个角落里钻，直到我一掀开，原来他是闻到了蚂蚁的味道，板子生蚂蚁了，这么厉害！